是拉拉铺的南港店的新各界家电生活馆，这里的3星商品啊超齐全的，不管你是入门款还是高阶的旗舰款，通通都有哦。来到冰箱区啊，最吸睛的当然就是我旁边的这一台 B-Sport 的设计品味系列，这一台韩国制的4门大冰箱啊，它的容量啊有640公升哦。它最大的特色啊，就是它那4个门片板可以自由的更换颜色，5种颜色哦，每个都很漂亮，你可以随着季节还有你的心情去变化出不同的造型哦，可以让冰箱变成居家设计的一个部分。那这台冰箱的售价是11万元。旁边的这一台啊是双门的冰箱，它的容量啊是466公升。虽然长得就像一般的传统双门冰箱，但是它的出风口是可以根据不同的食材储存去调整它的强度哦。它不会因为啊里面的风吹起来太强，让蔬果的水分流失，它的保鲜效果会比一般的来得更好哦。它的售价是33900。这一台啊绝对是最时尚的冷冻柜，它的容量啊是323公升，韩国制造，建议售价是44900。它的门片板的部分啊，一样是可以去另外做选择的哦。它的冷冻跟冷藏模式啊，是可以自由去做切换的哦。使用起来也非常的方便灵活，还内建按压式的制冰盒，只要轻轻的一拉就可以得到大小均匀的冰块哦。而且啊，它有1级能效，是少数能申请退货物税的冷冻柜哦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的细节还有功能呢，欢迎你们可以加入拉拉铺新各界家电生活馆的官方 LINE 来做询问哦。